7月12日下午，曹颖通过儿子王子的个人社交平台抛出一段小家伙前些天工作的动态，并发文称王子第一次主持就忙活了十几个小时，边工作的时候边吃盒饭，太辛苦了。同时曹颖也称第一次主持节目的儿子不紧张，一句只想跟妈妈一起工作太暖了，不愧是妈妈的前世情人。小王子一直都属于偏高冷的小帅哥，但这次的动态里，小家伙竟然破天荒的卖起了萌，简直给足粉丝惊喜。王子发型帅气，服装也超有型，是妥妥的小型男一枚。小型男看着妈妈的镜头，并在妈妈的指示下摆出各种鬼脸表情，鼓腮、嘟嘴、瞪眼，真是怎么看怎么萌。由于一直都在忙工作，所以王子并没有时间去外面的餐厅吃饭，而是简简单单的盒饭就搞定了。也不知道是不是太饿了，王子整个就餐过程都有种狼吞虎咽的感觉，莫名就让人心疼不已。虽然才10岁的王子工作强度有些高，但小家伙本人却乐在其中，想来这些于他而言都是小事吧。那么就希望王子以后能在自己的领域里继续发光发热，未来可期。